方程报5啊！带兄弟们感受一下貌似90度的坡。停！这是准备一把上吗？角度不对，倒一把，要往右靠一点啊！往左打，往后倒，往左，对。刚刚好，没问题。你要先把方向调整好，你再上啊。好，看到没有？轻不轻松？是的啊，城市版还是厉害了啊！你看看你那个陀螺仪，看一下陀螺仪。这个关键是怎么进来啊？不是怎么上来，关键是怎么进来。啊，危险！对，一到现场怎么感觉这么危险？来了来了。这样要滑过去了。来了，拉不直的。车头先挂上去啊！来了，来了，漂亮，直接上了，来了，哇，继续上，继续上。不是，你先把车头挂上来，上，上，牛逼呀！我去！越野版来了啊！285百路驰，这个也一把上了。哇，这么悠闲的吗？对，就这样慢慢爬，没问题，没问题，继续，继续，没问题，没问题，就这个速度，不要加油。停停，倒回去，重新来一把。来，往下倒，我们慢爬啊。好嘞，好嘞。哇！慢爬啊，就这样，对，就这样，就这样。倒一把，重新来。慢爬还是要开锁的啊，但是希望你很慢爬，超级慢爬啊。往前走就没事了。左轮不转，左前轮不转，要救援了！停！救援1次500块啊！应该不会救援吧？老三主要就是他，我看过这个水这边。好，老三，左前轮不转，左前轮。他真的是一点限滑都没有。左前轮不转。看后手，他后手开了不啦？后手开了。你让他车头完全靠右，车头完全靠右。这是我没有手球，不是。我限滑的话，前面也会限滑掉的。对，我前面也会限滑掉的。不是我的兄弟吧？哇，太猛了！方程报5啊！
这个位置只上去了2台车子啊，看看我们豹5能不能上去。上去了以后，名字你们来取啊。哇，动力很好。哎，怎么倒下来了？什么情况？什么情况？什么情况？哦，哦，这是因为新手啊，新手兄弟们。好，方向回直。哦，这个视频拍起来效果好啊，下个小时吧。何为去越野？给你一个坡，用不同的方法去尝试和突破。好，慢爬来一把。好，打开最强模式。车主说开一把锁就够了。哎，那你有点装逼了。往左边靠一点，右边树桩。看到没有？看到没有？装逼，装逼要付出代价的。好，现在开前锁了，应该是。路线选择错误示范，交叉轴变大，提高了通过难度。哦，可以啊，稍微带一丢丢速度就上去了，应该。往后退10公分。好，哎呀，退多了。好了好了，下来吧。下来，不要硬搞。前面那个台阶还是有点大了。退下来带速度小冲一把。坦克300乘400。好，上了。哦，这么大的坑啊，也上了。换个姿势，再来一次。马吉斯有点飘啊，倒着上。爬坡就这么简单？你学废了吗？装逼要付出代价的。好，现在开前锁了，应该是。来一遍啊！